一个被称作台湾晶片圈马斯克的男人。台湾马斯克刘俊成是谁？当时18年到大陆去拉投资，大陆那个时候创业者的那种活动啊、真人秀啊，这个里面叫中国创业榜样，你就是承认你是个公司了，你不怕通共吗？他真不怕通共，这么跟踪苗红的公司，你居然还能上3例啊！台湾马斯克啊，厉害厉害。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我们是国际上最早做 NPU 的公司，是我发明的，不是台湾第一家，不是世界第一家。你去查一下，在2017年全世界把 NPU 量产的公司，应该就我们。介绍一下台湾马斯克刘俊成是谁？2017年，他们是全球唯一一个生产 NPU 芯片的公司，这个就是错的。根据公开资料可以查到，2016年大陆的寒武纪公司就已经发布了全球第一款量产的 NPU。2017年，华为宣布在它当时的麒麟810的芯片里面集成寒武纪的 NPU， 早就比它量产的早得多，而且华为的销量也还是可以的。而且我还查到，事实上高通在2014年就已经研发出了第一款 NPU， 所以他讲2017年他们是全球第一家做 NPU 的公司，这个事情肯定是不对的。它的官网新闻公告里面有几个东西我看了下来觉得比较有意思你看这个，他说给 JVC 生产车载产品的智能化，而且他把这个产品放出来了。你看，这是一个流媒体后视镜集成的行车记录器，这种东西在大陆也就卖大概1-2千块钱一个吧。你一个跟英特尔齐名的公司给人家 JVC 造这玩意儿，好像有点 low 吧？还要特为把它放在你公司的这个官网的这个重大新闻信息里面，有点怪怪的下一条，它上面写的2019年5月份，耐能要和高通、大唐半导体、奥比中心、木然认知一起搞事情。他是讲什么？他去那个深圳蛇口希尔顿南海酒店去开一个会。唐半导体的 CEO， 你跟他一块开会，他不知道大唐是大陆的一个国企吗？你不怕通共吗？不过他真不怕通共。对。我跟你讲，咱们看下一个，2018 CCTV 中国创业榜样大奖。当时18年到大陆去参加了一系列的节目，去拉投资的。大陆那个时候有一些那个创业者的那种活动真人秀什么的，他去参加过，跟着苗红对吧？而且你看他这个里面叫什么？中国创业榜样，你就是承认你是个中国公司了，是吧？就那张图，右边这张图你可以把它放大了看，上面中国创业榜样几个字可大了，而且是谁给他颁的奖？董明珠，并且他在前几年在你们台湾有一个叫商周吧，商周茶馆商周时报上面，对，他有一篇采访，他自己亲口说的，他说他公司第一笔订单就是格力董明珠给的。你这么跟踪苗红的公司，你居然还能上3例这太夸张了吧？这3例吹他干嘛？那我怎么知道另一个高端有可能反正重点是来圈钱，不能说他没能力吧，但是要把他吹成台湾马斯克也有点过头了，对吧？这个就是台湾的台湾马斯克厉害厉害。其实我是这么觉得啦，就是说这种科技新创公司他只要踩对了风口，爆开一波不是不可能你看黄仁勋以前跟现在那能比吗？现在已经贵为7大科技巨头，不是吗？对台湾马斯克又叫黄仁勋，可能还合适一点。黄仁勋至少是在台南出生的，然后他是读书读到10岁还8岁才出去的他的国语跟台语是还会讲的所以他上次回来吃夜市的时候，他有时候会突然讲几句台语或国语，突然冒了几句出来。小心但我想你吹黄仁勋可能都还有一点意思这个人好像距离所谓台湾马斯克有一点点距离。一个被称作台湾晶片圈马斯克的男人，1981年出生在台北市。他的著作被美国 CNN、富比士评价为世界100本 AI 领域最具影响力的书籍第6名，至今还是 UCLA 普林斯顿大学的教科书。他的产品和英特尔、辉达并列为世界5大人工智慧晶片，也是全球唯一获得认可的台湾晶片新创商。但是我觉得3例实在是也很扯。其实对于3例来讲他就是吹嘛，
台湾好棒啊！台湾真的超级台湾 No.1， 台湾在天德州的带领下越来越好，越来越棒，越来越赞啊！对，不然三立给他颁个台湾马斯克奖好了。这样他以后就会名正言顺称为台版马斯克，但我不排斥这位兄弟啊，感觉也是一个很努力的人嘛，那就预祝他未来成功，为台湾争取发扬光大。听他的口音，应该是长大之后才出去的，应该是那个就读书读完才再去美国进修，然后就在美国这科技业走下。好像我看那个宣传片里面好像说他是成大毕业的吧，就是台湾的顶尖人才嘛，就台湾的顶大，然后去美国发展。对于这样方面的术业有专攻嘛？你看他如果那些书都被课堂用书的话，就代表说他对这个产业的理解啊什么是很好。这三立吹成这个样子，尤其是牵扯到台湾价值的时候，那更是要大吹特吹，怎能彰显台湾 No.1 的价值？这就是台湾现在最可怕的地方。钟明轩说台湾人很自卑啦，然后所以才会引动青鸟爆炸嘛。青鸟需要更多的养料来证明我行我可以。其实一样啊，三立在大吹特吹这个台湾马斯克的时候，他所隐含逻辑不是一样吗？不过这个总比像青鸟用出征来满足自己的个人空虚感，我认为还是好一点的啦。要实打实的会比较好啦。你说那不如吹黄仁勋，黄仁勋已经吹太大了，但吹黄仁勋也是有本事啊 ，NVIDIA 确实非常厉害。上海微电又有新的了，去年这个专利就申请了，今年他在申请公开专利。这种专利就是他原本可能出于保密啊什么的，有时候国家他不一定会把它公开，他现在在申请公开这个专利。有了这个专利，不代表现在就已经把这个 EUV 这个光刻机生产出来了。从专利到最后落地中间还有时间。还有各种实际的操作的这个调整啊，流程的调整啊，他找到了一条思路或者是解决问题的方案，他基本上有了。这个方案如何实现，他可能还逐步来，至少证明一点：第一，就是这个上面的这个大致的思路已经有了；第二 ，DUV 目前在大陆应该是相当的成熟了，不管是光刻机的生产、工艺，甚至可能良率等等都已经，不然他也不会继续推下一代的 EUV。那 DUV 的话，至少它可以做到，感觉应该是至少能做到7纳米吧。有些说什么5纳米，我不知道啊，我不敢想。DUV 做到7纳米以下会出现叫多层次曝光，增加耗能，然后良率也会下降。对，能做但不见那么好。而且关键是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啊，这是一个重大的进步啊。虽然这个字数很少，而且没有更多的详细的信息。对，我会去关注这件事情。如果有更多的详细的信息，我到时候会再来扣印。OK， 好，谢谢大家哈，感谢所有扣印的同学，下礼拜继续扣印啊。